猝时机会，到时候给他捞个全尸送回北凉，也算是仁至义尽了。别管建州那家伙了，等他赶到，徐丰年早死了。旗舰不动，左右两舰击沉敌船，不留活口。是冲咱们来的。敌船！出门！那大杆子是干嘛的？那是拍杆，砸船用的。拍杆重量惊人，这两下子砸下去，怕是船都没了。世子，可以用兵刃吗？准了。来。给我躲开！凤起！真是勇将，好厉害！准备！谢谢，你谢世子吧，他让我护着你。这不是那位将军，他又不是三头六臂，他光挡不住的。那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宁峨眉，在夺船。哎呀，好一个近战夺船啊！魏爷爷，能上那艘船吗？小事一桩。
想靠人力把船拉过去吗？请前辈出手！什么小鱼小虾，也配让我出手？这人莫非天生神力？或许是赤霞剑诀。可以。都说北洋高手众多，今日一见，名不虚传。取我神臂弓来！是。已经没事了，林家的人已经陆续送走，老伯救下不少人。核桃倒是没白挑啊，大黄庭也差不多是他自己的了。终于到了，来了也不动，怕是吓破了胆。吴家剑者不过如此。那艘小船进了厮杀，为什么还不走？
干什么？这又是谁？是徐凤年吗？哪位？剑主吴六鼎，你娘当年反出吴家，剑主名声受损，这屈辱总要还上。母债子偿，我娘的祸事，我接着。吴家若有胆气，大可以来北凉讨债。你要接，便接着吧。这是做什么？儒家剑主竟然如此之强！人传，前辈是哪一位？关你球事儿！师祖。真气用的倒是熟啊！那老头又是何方神圣？接着。收兵！红甲，红甲！赵师。周杰。
红甲人又是哪儿冒出来的？那艘旗舰上，到底是谁想对徐凤年下手？那不管是谁，都闯下大祸了。对北凉世子行凶，打一桩都够。徐凤年的船靠过来了，身边都是怪物，看来是杀不成了。把人带上来。是。你入关山，就别在船上了。我先下船，回城之后登门拜会。靖安王世子有请北凉世子上船。久闻北凉徐凤年大名，今日得见，名不虚传。靖安王世子，正是赵某。这是要杀我？惭愧啊，赵某随水师演练，却被宵小之徒夺权，贼人大胆，竟然还想刺杀徐兄。幸好徐兄无事啊，赵某才松了口气。不是夺权吗？怎么还把人绑上了？方才大乱之时，我借机出手将这贼子擒住了。贼子夺船不算，竟然还想刺杀徐兄，当真可恨。他是谁？水师都统韦栋之子，韦唯。射箭的也是他？就是此。那他知不知道这可是死罪？徐兄说的是，刺杀北凉世子只能是死罪了。赵某不才，为徐兄讨个公道。徐兄，消息没有？杀得够快的。为国除奸，刻不容缓。你这是早就备好了。赵某听不懂徐兄在说什么。你就一点责任都没有？毕竟是我属下独权，我虽无辜，可也算御下无方，还请徐兄体谅。要不这样，我请徐兄吃酒谢罪。沾到血了，多谢。什么意思？吃酒就不必了，多破费啊！这就算是谢罪了。徐凤年，不叫徐兄了。徐兄消气就好。雅量高致，靖安王养了个好儿子，佩服。没事了。这徐凤年手下高手还挺多，怎能直呼世子性命？这徐凤年素有纨绔好色的名声，没想到比传闻更加恶劣。这才上岛，就想让我跟他走，这样的世子，我可不会听他的。这件事啊，与世子无关，啊，是我的意思。
等世子离开襄樊时，你跟着走吧。这才见一面，你就要把自己的女儿送出去，为什么？爹是为你好。刚才水下偷袭的又是福将洪家，看来想杀我的人一路跟到了青州。会是谁指使福将洪甲？难道是刚才的赵寻？如果是赵寻指使的话，洪甲偷袭会和楼船强攻配合得更好才是。背后要杀我的这个人是在借赵寻的势。可惜不知道是谁。会再见的。怎么了？没怎么。初姐生情了。挑点菜吃。这井有什么情可生的？如果我没有记错，襄樊曾经是楚国的大城，你是楚国公主，重游此地，这好，自有感悟。哪儿来的什么公主？晚上加点盐，烤了。现在只有一个丫鬟。我小时候是来过这里，那时候路上行人说话全是楚国乡音。不是乡音没了，是人没了。当年徐骁率10万兵甲围襄樊3年，楚人誓死不降，连城内百姓也自发守城。城破之时，20万襄樊人尚活着的不足1万，后来是迁了其他地方的人口，才重现这盛景。战后徐骁来过，他说，埋在这繁华街景背后的，是10数万孤魂野鬼，夜夜哀嚎。你说这话做什么？炫耀你爹攻城拔寨、战无不胜吗？徐骁说这话的意思不是炫耀，还能是什么？其实世上哪有什么牛鬼蛇神啊？他说的孤魂野鬼，并非真的埋在襄樊，而是扎在他的心里。永世缠着他，不得安宁。人屠徐骁，世人见其威名，却没人知道他背负多少亡魂前行。他是后悔了吗？不是后悔，是警惕，是提醒，是为了告诉他自己，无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都不能让乱世重现。他想要守护这样的天下，所以北凉军旗对他来说重过一切。那你呢？我和他不一样，我也不会和他一样。连自己身边重要的人都守护不好，天下大局有什么意义呢？
幼稚。你幼稚，你最幼稚。谁说幼稚谁幼稚？我说你幼稚，你就是幼稚。你接下来，我们去哪儿？我知道家族的心腹都藏在哪里，我带你们去找。不用找。为什么？靖安王和许仁业，你家那些心腹，恐怕早就扫清了。那接下来你想怎么样？这襄樊最好的客栈在什么地方？这条路直走，2个路口右拐就是。我们去客栈，你去靖安王府。我去靖安王府干什么？报仇吗？传话。父王，知错了没有？确实没有想到徐凤年身边高手众多。重点不是高手，他背后是北凉。坐。我知道杀徐凤年像捅马蜂窝一样，不过父王请放心，我已经找好了替死鬼。就算事儿没办成，也不会惹上官司。所以，你把韦都统的儿子杀了？韦洞阳奉阴违，本来就是京城扎在水师的钉子。借徐凤年之势杀他儿子，正好敲山震虎，震慑水师。我一直跟你讲，要多读佛经，修身养性。你身上的杀气总是这么重啊！杀都杀了。朝廷向来对北凉的事情十分看重。连家嫡子刺杀徐凤年，结果呢，林家被灭了门。你以为就死了一个韦洞的儿子，这件事儿就能过去了？那您说怎么办？韦洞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向来是父子情深。如今白发人送黑发人，何等凄惨！不如一家人一起走，相互之间也能有个照应。那您是说，韦洞全家人现在都已经随他儿子走了？您把韦家老小都杀绝了？只有这样，这件事儿也算才能有个交代。也是可怜呀，我已经传令下去，会有人为韦家烧纸上香，操办后事，也算是结个善缘吧。所以啊，我早就跟你说，做人要慈悲为怀，你呀也要多学学，多想想。王爷，徐凤年身边护卫在门外传来消息。什么消息？徐凤年请您前往客栈一见。跟他说，本王念经修福，暂时不便出门。是。还有，传下来的那个护卫，应该是林家那个探花。
林家探花没死吗？我说那个用赤甲剑诀的护卫那么眼熟。父王，这是欺君啊！林家灭门是皇上的意思，这是对付北凉的把柄。就当不知此事，将人好生送出门去。是。父王，就算不抓那个姓林的，你也要听听徐凤年说什么吧。他毕竟代表北凉。如果不见他，那把人抓起来再说呀。不去管他。北凉世子就在襄樊了，咱们不管吗？你的那位替你出谋划策的学子呢？他说会到府上寻我。那你就坐着吧，咱们等他来。这个时候当然是徐凤年更加重要。您在这儿偏偏要等一个圣阴学子。赵某应约前来，替王爷和世子解忧。没有见到金安王，下人传话说他要念经，暂时不便出门。没关系，那咱们就慢慢等。就这么着在襄樊城住着，等着靖安王来见我们。正好逛逛这名城。你倒是真不怕死，这可是人家老巢，随时随地就能把你脑袋砍。他现在不会杀我，赵恒这个老狐狸在等消息呢。什么消息？京城的消息。京城的消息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读吧。还是一字一文。童叟无欺。学生见过王爷、王妃、世子。我们见过一面了，不必多礼，直入正题吧。王爷请讲。你是想借我的手杀徐凤年？纠正一下，我是帮您杀徐凤年。我为何要杀他？上次说过了，杀了徐凤年，北凉必反，天下大乱，王爷才能拨乱反正，重夺至尊之位。我知道，寒雕寺是你师傅。那老奴统领一众宦官，恃才傲物，可他却对你倾囊相授，连保命的福将红甲都送给了你。为什么？王爷想必已有答案。因为你姓赵。你母亲早早过世，随即你被寒雕寺送入京城。
然后又把你送进了上阴学宫。学宫素来对学子家事严加排查，唯独对你，却没有人问及过你的父亲是谁。王爷觉得我的父亲是谁？皇座上的那位。说起来，你得叫我叔叔。宗庙里没有我的名字，我不算皇家人。是。若天下太平，你一辈子无法入主京城。可一旦天下大乱，你的机会便来了。赵凯，你杀徐凤年不是为我，是为你自己。大家都有好处。还是那句话，天下不乱，王爷便不可能再重返京城。来人！将他押进地牢。等等，若是江湖人杀的徐凤年，徐骁便没理由怪罪在王爷头上。我已见识过徐凤年身边的高手，如今能杀他的人，我已背弃，只等王爷下决心。父王，他说的没有错。如果天下大乱，您定有机会。岂能见小利而忘命？这不是小利。杀不杀徐凤年不急在这一时，再等等消息吧。等什么消息？徐骁一路快马，现在已经快到京城了。他孤身赴京，岂不是找死？所以啊，我们急什么？倘若徐骁在京城被杀，我们再杀徐凤年，那便是锦上添花。倘若徐骁不死，我们又何必要做这出头鸟呢？京城视徐骁为乱世之因，他一到京，必死无疑。若真必死无疑，他又为何要去京城呢？静下心，等消息吧。
上柱国。这么巧，张宰辅，真是好久不见啊！上柱国远道赴京，怎么不进城啊？这不是看到了这棵树吗？怀怀旧。这棵树有什么旧可怀啊？当年我跟内子出入京城，曾在这棵树下歇息过，还在上面刻了一个记号。原来是怀念王妃。阴阳两隔，亏了有这棵树，也算是留个念想。砍了。这树如此珍贵，还是给上柱国带回北凉，天天看着，天天念想。宰辅出行，随身还带着斧子呢。就今天带，你说巧不巧？巧，太巧了。进城。别停，看完它。没事。这就是徐骁。刚刚传来消息，在城门外，张宰辅已经给了他下马威。这可是京城，不是北凉。天子脚下，亮子也不敢嚣张。走。徐骁入京，求见陛下。上柱国，还请在此稍等。宫门前提刀牵马，何其狂悖不堪！京城重地，别乱了礼制。您哪位啊？迎亲光禄大夫刘体仁。哦，从三品。
本朝用旧制，迎亲光禄大夫算正三品。原来算正三品，位高权重，位高权重啊！不讲权势，说的是守礼。哦，来。不仅仅是衣装，你那刀也该去了。这什么呀？蟒纹谁不知道？几爪？五爪。按礼制，什么样的人敢穿五爪袍？一般是皇室宗亲。这蓝大段的底子，便是异姓王。异姓王，能不能带刀上朝？天子御赐，还可带刀见驾。这是陛下给的圣恩。这三品官员，陛下收回去。给拿着。我就是提醒。三品官员见王驾，该不该跪迎？满嘴的礼制，行为却如此的狂悖。哎呀，刘大人的官威要压过陛下的圣恩了。混账，怎能口不择言？你敢打我啊！打的就是你啊！我，来人！救命啊！来人呐！救命啊！刘体仁，孤名麦志之辈，想借徐骁博取刚直之名，其行险恶。他以为徐骁真的怕我不成？飞鸽传信送往荆州，给靖安王带个话：非吾自外之，自中生于心。救我啊！哎呦！你知道我为什么不跟人家这个张居禄计较吗？因为他是宰辅。这跟官职没关系。张居禄啊，这为王前驱，不计生死，我多多少少还对他有一点点的佩服。至于你啊，那纯属找死了。来，接着来。来，上主国，上主国，见过上主国。杨太岁，上主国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反正等着也是等着，打着玩呗。正三品你打着玩啊？他挺勇敢的。上主国，
陛下身体有恙，暂时见不了上主后。啊，那你陪我走一段呗，啊，来，杨太岁，嘿，你说啊，你这个杨太岁啊，他现在越来越佩服你了。都说伴君如伴虎，你这一伴就好几十年。你说你再活这个20-30年，你就可以辅佐3朝的元老了，那可真是名副其实的国师了。我就是一普通的和尚，并无官职。和尚，和尚有你这么普通的吗？哎呀，你说，咱们得有多长时间没见了？哎，是啊，你也有好些年没进过京城了。年龄大了，胆子小了。你胆子小？大殿门前打正三品，你要是胆子小啊，这天下可就没胆子大的喽。哎，对了，你说这陛下，是真病了，还是压根儿就不想见我？你自个儿不知道啊？那你说说，他想让我等到什么时候才肯见我呀？哎呀，这就要看你儿子怎么出青州了。你这个老家伙，还真说实话，所以啊，这京城百万人当中，只有你是我的朋友。哎呀，你要是不摸我脑袋，我便是你朋友。啊，对了，天下都说这个2样东西摸不得，一个是老虎的屁股，一个就是你杨太岁的这脑袋。又摸，走，下棋去，走。张巨入城外挑衅，徐骁退避3舍。咱们的这位宰辅大人呐，谁都知道，那心气儿大得很。他最想做的一件事，那就是削藩。他敢？咱们皇亲宗室倒是排在后面。张居禄第一件想解决的，还是北凉。徐骁，张居禄在城外挑衅，就是想逼徐骁动手。一旦徐骁对宰辅下了手，皇帝不杀他也不行啊。那张居禄自己的性命呢？拿性命搏名声，读书人不都这样？不过，就这一点上，虽然政见不同，我和徐骁倒是对他多有几分佩服。徐骁已经到了京城，陛下怎么不杀他？陛下，我的二哥严光远，如果徐骁死在京城，北凉必反。他是想让徐骁自己老死，然后徐凤年那个纨绔接班，到时候北凉内乱再拉拢风化，不费一兵一卒，北凉也就散了。所以，陛下和张居禄的意见相左。不然，以张居禄这么沉稳的性子，怎么可能会做出在城外挑衅的举动？他那样，都是在逼徐骁入杀局。难怪徐骁不出手。姓徐的老奸巨猾，没那么容易上当啊。徐骁入京已经是几天前的事儿，
怎么陛下一直不见他？那是在等我们这边。我们这边。 这是张居禄送过来的信。非物自外至，自中出于心。这是什么意思？礼有5经，莫重于祭。夫祭者，非物自外至者也，自中出生于心也。这是《礼记》之说。 非物自外，自中生于心。张居禄是在提醒我，有些事不能靠外物推动，还得靠内心自发而为。那是件什么事儿？他是在劝我主动杀徐凤年呢。啊？陛下不见徐骁。 那是在等徐凤年和我们这边的消息。北凉和我们青州对峙已久，如果徐凤年轻而易举地离开襄樊，陛下定会猜忌我们与北凉暗中联手，主动杀了徐凤年，皇城自然安心。 夫祭者，这个祭，也就是徐凤年的性命。那这么说，张居禄提醒的是对的，就杀了徐凤年。杀了徐凤年，北凉必反。到时候京城十有八九会拿着我的人头，去向徐骁赔罪。 咱们这位张宰辅心思动得不错，劝我杀徐凤年。青州和北凉玉石俱焚，他的削藩大计就再无阻碍了。张居禄这老贼真够狠毒的，他就不怕把自己扯进来吗？就那10个字，什么明白话都没有，根本没有办法。 老匹夫，这不是两难吗？啊，左也不是，右也不是，那该如何是好？既然都看着，那就动动吧。备车，我和王妃去见见徐凤年。 他也去。怎么了？来者不善，人已等在后院，速去禀报世子。初冬姑娘怎么一个人来了？王伯呢？您身边已经有足够多的家人了，我配不上世子，还请世子放了我。啊？你色心大发了？不是，这事儿跟我没关系啊。我爹也这么说。你不信？换了你，你能信？若不是你开了口，我爹怎么会才见面就让我跟你走？
晋安王到了，在后院厢房等着世子。终于到了。一个人来的？王妃和世子赵勋都在，还有很多侍卫。好，我去就回，放心，我回来之后会把前因后果告诉你。我就在这儿等着。听说靖安王最宠的是王妃，你问这做什么？很重要。没错，青州境内都知道，晋安王将王妃裴南伟视作珍宝，青州皆知，无人不知。裴南伟是后娶的，结发妻早就过世了，如今裴南伟就是真位王妃。明白了。哎，要不要去看一眼靖安王？有什么好看的？没有书读，我倒不如出去闲逛。走吧。王爷等的是北凉世子，连杂人等，还请回避。哎，为何关门？明完没？不得无礼。